我要拿冠军。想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聪明宝宝喝飞鹤，飞鹤奶粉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。陪您去沙发上吧。不用，我做这个习惯了。好，就停这儿吧。哎，高兴了哈，最看重的回来了。姐，你这话说的，我好歹也是一个正经徒弟。哎呦，这还有个吃醋的。我告诉你啊，你就记住了，这个最受宠的永远是那个年纪最小的。行了，快进去啊！走，都快进来。没想到你今天的147打得这么漂亮。师娘，我帮他坐下。别忙了。对呀，师傅，今天无论如何也轮不到你端茶倒水了。今天晚上就住家里，你的房间呢都已经给收拾好了，就是你小的时候经常睡的那间。好。哎，对，快点，今天咱们在院子里吃饭，好吧？老爷子开心，你们待会儿都把那个桌子都抬出去啊。哎，好，姐，好。这是我第一个冠军的奖杯。是啊，你的奖杯不多，可惜了。你退赛的时候，比赛项目不多。你要是像江阳一样坚持到今天，恐怕要多买一个柜子放你的奖杯呀。你们全都在呢，太不够意思了吧？趁我不在就吃团圆饭。对啊，替你都吃了。今天师娘做的菜啊，绝了！你还故意气我是吧？真行。小果儿，来过来。哎，你快把手机给贺老。行，小果过来。怎么了，林姐？姐，替我妈给你喝一杯，有人想见你。哦。你好，贺老师，这个姑娘你还有印象吗？她小时候跟着莫小东一起去过赛场的。哎呦，看着脸记不清了，跟小东，是孟家的孩子啊？对，她
可是莫小东的表妹，叫英果。哦，你好。贺老前辈您好，我是英果。哎呀，你表哥今天在赛场上的表现也不错呀，你替我问他好啊。好嘞，我会跟哥哥说的。那个，贺老，您身体怎么样？我妈妈在家一直问您呢。哎，我身体很好很好，谢谢啊。你妈妈是体育局的吴老师。吴浅？对。吴浅是你妈妈呀？哎。哎呀，你妈妈人很好啊，工作努力。我记得她刚做裁判的时候，我和她共过事啊。你妈妈努力工作，年轻的时候就是一个事业型的人呐。哎，所以你做女儿的要多体谅你妈妈呀，啊？会的，我这么多年我也都习惯了。那个，您保重身体，有机会我跟妈妈一起去拜访您。好，谢谢你妈妈啊。贺老师，我们要去训练了。好，赶快去训练吧，抓紧时间训练，早日为国争光。拜拜。哎呦，瞧给你紧张的。那可是贺老哎。哦，这算是第一次见家长啊。你都不跟我讲，直接让我视频。我知道啊，所以我也没有自作主张介绍你嘛。不过那边那位会不会介绍你，那我可就管不了了。刚才跟您通视频的姑娘是我女朋友。我也不知道她在电话那头，所以我也没准备。交女朋友了？哎呀，好啊，那我刚才看啊，一看这孩子就是个好孩子呀。你忘了，他是9球的顶梁柱，刚拿冠军的，就是小6回来的那个月。那个比赛我还看了呢，小姑娘挺厉害的啊。哎呀，我忘了。哎，我刚才没说什么不该说的话，表现不还行。是个好爷爷，放心吧，表现良好。好。哎，这个，我说句你不大爱听的话，小6。没有，师娘，您说的我都爱听，就跟小时候一样，不用顾忌的。你看，你现在有了女朋友，这也不知道你们现在处在什么阶段啊？将来你们要见家长，你家里没人，要不你让我和你老师一起去？不用以后啊，小6是个认真的孩子。哎，我看刚才那姑娘也一样。既然你们2个人确定了恋爱关系，这2个家庭多走动也是应该的呀。哎，对呀，对，叫姑娘来家吃饭，再约上吴浅来家吃个便饭。对，我记得过春节的时候，他还给你打电话拜年呢。人说要上家里来看你，你不让。咱们呀，现在约人家。对，让吴浅来。其实我们俩还没有公开呢。没公开？对。为什么呀？怕大人打扰你们？他们家因为我退役的那些事情，不太喜欢我。嗨，这少年的时候谁没轻狂过呀？早过去了，慢慢来啊。对呀，小6，再说了，你刚刚回国复出，我相信等时间久了，自然会让人改观的。日久见人心嘛，对不对啊？
这事儿别放在心上。来，喝酒。来，干杯！干了！哎，祝你交女朋友啊！来，小六，日久见人心，干了！哎。想给吴谦打电话。啊？小六的事儿让他慢慢来，你给公开不太好。我又没糊涂。你去不好意思，我接个电话。对，行啊，好。喂，贺老。小吴啊，我给你打电话呀，没什么事儿，就是我看了斯诺克比赛呀，想起你了。贺老，我也是想到您了，还说等比赛正式结束后，我工作告一段落，过去看您呢。哎呦，谢谢你老惦记着我。哎，小吴啊，我可是随时欢迎你到家里来玩啊！啊，贺老，您找我真没什么事儿吗？如果有任何我能做的，您尽管吩咐。啊，没事儿，我就是想问问，这次成绩出来了，你都看了吧？看了，您的2个徒弟很优秀，很争气。是啊，特别是小六，很争气啊。他和过去不一样了，长大了，成熟了，沉稳了。他过去啊是犯过一些错，你要对他多包涵呀。啊，贺老，如果您担心因为过去的事情我在赛场上为难他，绝不会，您敬请放心。啊，我放心，我相信你不会的。怎么说呢，小吴，我对你还是了解的呀。啊，是您看我入行的，我当初没有放弃，也是因为您的支持。我的为人，您最懂。我懂，我懂。哎呀，小吴，不管你多大年纪了，在我的眼里啊，永远是那个善良的好姑娘。贺老，现在只有您叫我姑娘了。其实啊，小吴，我只是想让大家给小六一个重新开始的机会。人嘛，哪能不犯错误呢？都过去了。我呢，早就离开协会了，只是作为一个爷爷，想看着他好，看着他好好的训练，好好的比赛，好好的生活。小吴啊，你现在是领导，你要多关心他，多教育他。他是个好孩子，我的学生，我知道啊。贺老，您请放心，只要是好的运动员，我们不会带有任何偏见的。过去的都已经过去了，他还年轻，天分又高，我看好他以后的发展。小吴，你这么说，我真要谢谢你啊。好，我不打搅你了，你忙啊，忙过这一阵子，咱们一定要好好的聚一聚啊。好，一定，您多保重身体。再见，贺老。好，好，好，再见。贺老的电话，为他徒弟。是林一阳吧？他呀，现在可是风头最劲的选手了。哎，这次成绩不错，人也比过去稳重多了。哎，我看过几个他赛后采访的视频，说的有点东西。贺老这电话打早了，你看现在这么多人看好他，这要真的夺冠了，贺老再打电话过来，那可全是恭喜啊！希望他能夺冠。140.
隔5天啊，林洋又是拿到了一个147的满分杆。是的，第1年回归本土赛场啊，就用着惊人的成绩在刷新着纪录。与此同时呢，江阳也是在一路高歌，迅猛前进呐，带领着新人在公开赛上拿到了中国本土选手的最好成绩。在主场上呢，为中国观众奉献了一个又一个的精彩时刻。小果儿，玲玲姐，你看到没有？他进决赛了。我知道啦，瞧给你激动的，太好了，小心点别被人看到了。没有人嘛，就算有人看到，你现在是我教练，也不怕他们看。是，能当你这个新人王的教练，我的荣幸。哎呀，对了，跟你说，明天下午要开动员大会了。明天下午啊？明天下午正好是他们决赛。是啊，我半决赛就没看到，这次又要错过了。他都已经回来了，多的是比赛让你看。再说了，接下来该轮到他看你夺冠了吧？我不敢说一定夺冠，但我肯定拼尽全力，冲刺第1嘛。这还差不多。好，现场的各位观众以及正在线上关注本场直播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各位来到斯诺克中国公开赛的决赛现场。那现在各位看到的就是正在进入我们现场的中国选手林逸阳，加油！大家安静一下，下面请吴副局长给大家讲2句。各位选手们，你们好！这一次的赛前动员大会，实际是我代表体育局给大家践行。9球是我们的强项，但你们不要骄傲。好，现在呢，比赛是来到了决胜局啊。每一分都非常的关键。加勒塞尔文呢，现在落后30分，台面分已经不够了，他必须成功做出1杆斯诺克，才能实现比分上的反超。其实加洛塞尔文做斯诺克的能力是非常强的，很难接呀。好，林逸阳成功解到了黄球，所以加洛塞尔文还得继续做呀。
这一杆他成功用黑球挡住了黄球。李林阳的技术，接着球应该没有问题。这杆斯诺克看起来还是非常有难度的。是他这杆球看得非常仔细啊，不知道他想怎么解啊。加洛塞尔文的防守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林阳也一直在苦苦解斯诺克，但始终没有得到进攻的机会啊。回击了对手，他不仅解到了球，还反做了对手一杆。在决胜局这么大的压力之下，还能做出如此高质量的斯诺克，他进步。是的，而且呢，加洛塞尔文在这次公开赛上，感觉总是遇到高难度的球啊。没想到到决赛了，他还是要面对这样一个非常非常难解的局面。现在的加洛塞尔文是非常的无奈啊。深呼吸，安静，这一刻凝神静听，背后整个宇宙都在窃窃私语，纷纷为我加油，我要赢。
沉住着清醒，这一场剧中入侵，身边每个眼神都是默默赞许。短短一句加油，你能行，你能行。过去的我，生命里每一天都在等待这一刻，像被一颗流星预留的夜空，终于迎来了心动。看着你的目光，心甘情愿被点亮。未来的我，生命里每一天都会延续这一刻。恭喜李阳拿下中国之宝李阳去绽放。不容易，这孩子不容易。希望你们这次比赛中打出自己的风格，打出好的成绩，等待你们的凯旋，加油！好了，一会儿你们就去机场，我不多占用你们的时间了。好，感谢领导的鼓励，散会。想你了。林阳夺冠了，刚比赛完。不错呀。是吗？夺冠了。我都没得到消息呢。你没看手机呢吧？一打开全是消息，你看，全是。冠军，怎么一个人做人？累。不和女朋友打个电话？他们今天下午动员大会。一个呢是冠军，一个是新人王，即将奔赴夺冠的战场。你俩真是天生一对啊！我没想到你真能拿下这一战冠军，你是最棒的，真的和做梦一样，哭傻了。让我缓缓。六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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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六哥，六叔，恭喜啊，顿挫。帮我带回去。那年，他第一次拿下全国冠军，13岁，和现在一模一样。翻下看台，脱掉西装马甲，穿着衬衫和不合身的裤子，咻，从他赢了的赛场中间穿过去。我这小师弟啊，终于回来了，彻底回来了。
小果同学，哎，你这谈的可是地下恋情，那大家都帮你瞒着，你可别自己露了馅了啊。现在呢？这样好点没有？那怎么办呀？我现在这样出去肯定不行。哎，你等会儿啊。戴上，行吗？可以，试一下。行吗？可以，加油！走了，走了，教练。上车吧。谢谢。加油！哎。走了，吴老师。加油！就那个。这边。哎呀，总算赶上了。怎么了？有事儿吗？有事儿。你要是答应的话，就一句话的事儿；你要不答应，少不了我费一番口舌。算了，2个字就想把我打发了。你有你的考虑，我有我的打算。你有什么打算？说出来听听嘛。我打算开一家自己的台球俱乐部，就像在贺鑫一样，不以比赛为目的，主要是培养大众的兴趣。斯诺克说到底还是一个小众运动，基础小，我想把地基给做起来。而东星城和北辰这样的俱乐部，主要还是培养职业运动员，跟我想做的方向不一样。你想做的，我和老师一定支持你。我不可能拿东星城去试错的，而且东星城家大业大，那么多老教练，也不允许我试。好了，说完了，该走了。都不给我反驳的机会了。你大道理太多了，说起来耽误时间。哦，对了，我要去谈恋爱了，正好休赛，球杆就不带了，帮我拿着，等我回国。啊，真帅！帮你喝点什么吗？我们去买。你们去吧，宝贝啊。哎，行，那帮我们看一下行李。行，去吧，走。你男人牛了，刷屏了。怎么戴上帽子了？傻了？不是，你怎么来了？我送你去比赛，顺便去一趟球房，然后办点手续。快坐下，快坐下，你别被人看见了。快点。干什么？我们这趟航班有好多同行都是去参加9球公开赛的，你今天刚赢了比赛，正刷屏呢，那被人看见了多不好。快带上，快点儿。对了，我妈今天跟我说，贺老给她打过好几个叙旧的电话，都是在说你的。我老师上次知道我们俩的关系，特别高兴，说等有时间了，一定带你去家里。
去你老师家里？对。去外面的话也不方便，年纪大了不好走动。不是，我不是想去外面，我就是，你知道我从10岁开始练球，就听身边的人提你老师，我就是没想到，有一天我真的能见到他。你是他嫡系徒弟的女朋友，见面应该应付。你话虽然这么说，但你知道吗？我认识你之前啊，一直觉得贺老的徒弟都是叔叔啊、伯伯那一辈的，就连最小的江阳也比我哥大6岁。没想到有你这么个漏网之鱼。我辈分确实大，不过你不用叫叔，叫哥就可以。大尾巴狼。你教练来了。嗯。家属随队呀。哦，他说去陪我比赛，顺便去见见老朋友。可以啊，刚拿下世界冠军，全网都在狂欢的时候，人家直接来随队了。哎，他们没有庆功宴吗？不知道哎。你俩认识的时候，算是女强男弱吧？怎么看上他的？一眼就看出来他是潜力股了。可能真是看上脸了吧。走人。刘叔好。啊，去吧。走吧。别打东墙。哦。上。我去那个拿着。下次就不用特地来打招呼了。那怎么行？咱们东新城讲究的就是尊师重道，前辈为先。走啊。你们去吧，我一会儿。不一起吗？你嫂子脸皮薄，怕被人看见。我一个人走，走最后。行，走了，去。啊，你好，搜索人。那我等一下。哎，林逸阳在前面，本人真帅，绝不是修图修出来的。啊，真的吗？那我想跟他合照，行吗？我觉得签名应该没问题，但合照选，我刚问他，他摇头说抱歉。我估计啊，不想合照。啊，好可惜啊。洗手间有人吗？啊。我听空姐聊你呢。哎呀，听说你不喜欢合照呀？那签个名吧，就在这儿吧，可以吗？再闹亲你了。哎，小心。上厕所了。
这位女士，你要喝点什么？你怎么还没睡啊？不怎么困。今天的比赛也是给你的，小 Queen。你居然还记得？当然记得。记得某个傻姑娘第一次上职业赛场，赢了比赛，带着全场的目光跑向观众席，不管直播镜头，也不管未来如何，就牵起了一个观众的手，想把自己最珍贵的东西、最荣耀的时刻分享给那个观众。那个观众始终记得，从未忘记。哎呀，我心跳的有点快。感动吗？我一直被你感动。世界冠军。到。马上就要到了，我们认识的地方。这次我要拿冠军。浪费一个冬天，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，去山上看云，去海边散步，追着日出日落，挥霍一段时光，留出属于人生的一切。